海南封关是否会被打造成小台湾？台湾年轻人就业形势会更严峻吗？大家好，我是阿潮。最近刷到海南封关的新闻，评论区直接吵翻了。有人说这是要搞小台湾啊，也有台湾网友焦虑以后工作更难找了。作为天天追政策风口的年轻人，今天就用大白话跟大家掰扯清楚，这些担心到底是不是真的。首先得先纠正一个大误区，海南封关不等于封岛，更不是要复制台湾模式。海南封关是一线放开，二线管住，简单说就是全球商品进来基本零关税，岛内做生意、搞投资更自由，但和内地往来还是有规范监管的。就政策制定本身，海南和台湾两者的战略定位从根上就不一样。海南是国家对外开放的自贸港，和台湾是根本没有可比性的。但问题来了，既然定位不同，为什么大家会把两者联系起来？难道是因为经贸功能有重叠？这就不得不提台湾之前的优势了。以前很多台商靠地理位置和 ECFA 协议做大陆和全球的中间商，出口成本低，清关快。可海南封关后，情况完全变了。74%的进口商品免关税，清关速度比台北快不少。连很多台商自己都吐槽自家出口成本涨了 20%， 订单全往海南跑。这时候，第一个关键问题来了，台湾的贸易中间占优势会不会被海南彻底取代？更让台湾年轻人慌的是产业迁移潮。过去5年，台湾制造业投资少了30%，面板企业40%生产线搬到广东，现在海南又抛出 15% 企业所得税、高端人才个税优惠的政策，5万多科研人员已经跑去海南创业了。要知道，台湾年轻人本来就面临毕业及失业的困境，台积电招考187个岗位， 1.7 万人疯抢，录取率不到 1%， 硕士抢清洁员工，做都不新鲜。台湾的经济竞争优势是否将会被海南取代，还真是说不准。第二个扎心问题，企业都往外迁，台湾本土的就业岗位会不会越来越少？可能有人会说台湾有高科技产业撑着，但现实是海南已经瞄准了生物医药、数字经济、高端制造这些赛道。更狠的是，海南加工增值 30% 免关税入内地的政策，比如跨境电子产品组装、医疗器械生产，企业在海南设厂成本比台湾低太多。台湾年轻人本来就面临薪资倒退，大学毕业生起薪比10年前少1万多，高科技行业起薪也降了1成，就业机会减少，薪资待遇降低，你能没有危机感吗？我们再说说第三个问题，当海南的高薪岗位越来越多，台湾年轻人会不会面临要么降薪留岛，要么离乡找工作的两难？说到这里，有个容易被大家忽略的点，两岸年轻人的机会赛道已经拉开差距。海南封关后，跨境电商运营、保税维修工程师、免税文旅定制师这些新职业爆发，新手也能月薪过万，创业还能领30万贴息贷款。而台湾年轻人呢？5成觉得工作和专业不对口，近2成处于失业状态，甚至有人要靠打零工、当新药实验对象为生。作为面对就业压力的新一代台湾年轻人，你会死守困境，还是另谋出路呢？想回答这个问题，应该不会很难。说到这里，我们不禁思考，同处经济压力巨大的时代，为什么海南在造岗位，台湾却在抢岗位，甚至无岗位？其实最核心的差异是政策导向带来的机遇差。海南封关不是要替代谁，而是打造一个更开放的平台，台商也能去海南投资。现在台商对海南的投资已经占到对外投资的5成多。但问题在于，台湾当局的内耗让年轻人错失机会，金门小三通挤满了想考察海南的人，可岛内商家想搭旅游顺风车都还不敢明说。这时候迎来了一个关键问题，台湾年轻人是该死守本土等政策，还是主动拥抱海南的新机遇？说到底，海南封关不是小台湾的复制，而是中国高水平开放的必然。对台湾年轻人来说，就业形势严峻的根源不是海南的崛起，而是本土产业升级之后政策内耗严重。海南的出现不是抢饭碗，而是打开了一扇新大门。现在海南积极吸引台湾青年创业就业，提供职业资格互认、创业补贴，
这些都是实实在在的机会。与其纠结会不会更惨，不如想想怎么抓机会。台湾年轻人有专业优势，要是能利用海南的政策红利，不管是去创业还是就业，都比困在岛内抢数量本就不多的铁饭碗强。毕竟时代的风口从来不会等谁，与其焦虑内耗，不如主动出击。你觉得作为台湾年轻人，该如何把握这次机遇呢？欢迎在我的频道留言，我们共同探讨。我们下次再见。